响炸雷，叽叽喳喳真响在耳边。蓝脸的窦尔敦当御马，红脸的关公战场上，黄脸的典韦，白脸的曹操，黑脸的张飞叫说我纯粹这是瞎捣乱，多美的精彩艺术，中华瑰宝，就连外国人也拍手叫好，一个劲儿的来称赞。艺术与时代不能离太远，要创新要发展，哇呀呀呀，让那老的少的男的女的大家都爱看，民族遗产一代一代往下传。一幅幅鲜明的鸳鸯画，一生一生都